犹如贵妃般享受着玫瑰温泉，四种力道让你舒展筋骨、疏解压力。位于大三角全新开张的温泉水疗中心，有很多不同的配套优惠。店内一种日式无印风的简约装潢设计，会先帮你洗脚，洗到干干净净。简单明亮的装潢风格，会让你觉得很压迫。传统耳灼疗法，帮你清除耳朵里面的肮脏东西，防止不会烫伤你。刮痧绝对是我最喜欢的，真的是超级爽。再来这个古老的按摩疗法，热石按摩，还有帮助促进体内气血循环的拔罐，也是相当不错。脚底按摩就不用我搞笑讲这么多，但值得一提的是，这里的按摩师都很有经验，按摩力道都是 C-back-in。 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精油，才来个全身的精油按摩，在自己喜欢的精油芬芳下享受着全身 massage， 真的会一不小心就睡着去啦。除了精油按摩，穴道指压按摩会对特定的穴位进行压力按摩，放松紧张的肌肉。这里还有其他不同的服务，会先帮你来个 body scrub， 然后去洗一洗温水澡，才来做桑拿，真的是很舒服，也能像贵妃般享受玫瑰温泉，边泡边吃甜点，泡完皮肤滑嫩到极点。现在还有免费茶点，想要了解更多，快去联络他们吧。